小鸟飞回家。从前有一只小鸟，它在森林里生活了很久，但是它一直想要飞回家。于是，它开始了漫长的旅程。小鸟飞过了大山、大河、大海，它一路上遇到了很多困难和挑战，但是它都勇敢地克服了。它不断地飞翔，不断地探索，不断地前行。当小鸟终于飞到了它的家乡时，它感到非常开心和满足。它发现它的家乡非常美丽，有很多不同种类的鸟，还有很多美丽的花朵和大树。小鸟非常高兴能够回到家乡，它知道自己已经完成了这次旅程，也成长了很多。它感慨着自己在这个世界上的使命，然后它安静地睡去，享受着美丽的夜晚。